雲台隨風捲，思緒落眼前。如影記昔日，似水逝流年。這首詩描繪了一種淡然、懷舊且略帶惆悵的意境。它通過對雲、風、水的自然景象描寫，將抽象的時間流逝與思念具象化，詩意賞識。這四句詩結構對稱，意境層層遞進。雲台隨風轉，一個台字與一個轉字，賦予了雲和風人的情感，像指內心的疲憊，或是對世事紛擾的淡化隨遇而安。思緒落眼前，當外在的景物靜止，雲停風轉，內心的波瀾思緒便浮現出來。這是一種靜極思動得轉折，目光所及之處皆是過往的影子，如影記昔日。過去的記憶像影子一樣揮之不去，卻也觸碰不到，表達了對舊日時光的留戀，以及那份記憶在生命中的真實感。似水逝流年，這是一句經典的比喻，借用了子在川上曰逝者如斯夫的典故，感慨光陰無情，像流水一樣一去不返。核心感觸，放下的淡然。第一句展現的是一種想要停歇的心境，時間的宿命。最後一句則是對人生終究無法挽留時間的無奈。